雷虎小组的 AT3教练机6点44分从新竹出发，7点15飞过台北盆地上空，红白蓝彩烟冲场，国庆空中预演，全兵力出动。永鹰高教机亮相，今年首度将在国庆以单机种多架次成大雁队形通过总统府上空。 黑鹰直升机及双旋翼的运输直升机低空飞过市区，震撼的螺旋桨拍打声让军事迷大饱眼福。国旗机队这次也没缺席。 双十国庆大会进入倒数阶段，各个参演单位加紧排练。开场先透过天官机观测天后，随后飞过2架陆军国旗机，接着是3架空军 AJT 型的永鹰高级教练机，快速横越总统府的前方。今年国庆日全兵力预演，10月4号还有一次，民众可以抬头观赏。而各型飞机的飞行英姿已经为双十国庆大会做好万全准备。